一刀切下胡椒饼，肉汁伴随香气四溢，瘦肉搭配满满青葱，让人垂涎三尺。爱吃肥肉的老饕更爱这一味，原料内馅让厚实饼皮吸满肉汁，增添口感和层次。这家位在台北宁夏夜市飘香70年的胡椒饼，竟然和它有关联。原来这是绰号夜市球王的羽球好手王子维家中经营的老店，在他2017年拿下台北市大运男单金牌后，小摊贩瞬间爆红，不少球迷慕名而来。他是我堂弟，之前是我叔叔跟我爸爸一人一个礼拜嘛，那叔叔来做的话，他可能就是有来帮忙。胡椒饼摊目前有王子维的堂哥接手经营，每天一早7点他就会到市场买肉买葱备料，用心准备食材，就连面皮也选用老面制作，让胡椒饼能吃出不同香气。用那个老面，所以时间、温度、湿度都是要抓一下，比较不好做。胡椒饼都是老板纯手工制作，从揉面到包馅，最后放进烤炉，每一项步骤都不马虎。好味道打响名气，让小小摊贩光是平日一天就能卖出100个以上。因为我每次走过这里都排队啊，那我想说应该很好吃啊。有瘦肉跟回肉，我自己本身是很喜欢吃胡椒饼，然后呢刚好跟朋友过来，然后他特别推荐他们的肥肉。胡椒饼店传承到第三代，用肥肉瘦肉两种不同口感和风味，在宁夏夜市持续飘香。经纪人邱彦妮、吕嘉涵、赵世元。